好，各位请翻开呢《金刚经》口诀呢第74页。那各位，我们现在已经谈到74页了啊，所以我们的课呢差不多在三节或四节《金刚经》就讲完了，各位你们就可以提早休假了啊，在三到四节就讲完了。所以呢，若是有不懂的，你就赶快问吧哈。若是有不懂，就赶快问。啊，各位，我们看经文呢，须菩提，汝诸位啊，如来作是念：我当有所说法，莫作是念，何以故？若人言如来有所说法，即为谤佛，不能解我所说故。须菩提，说法者，无法可说。是名说法啊，诸位，这一段呢，哈、哦，这一段就是大家常常来说开玩笑的，开玩笑怎么样呢？当你自己答不出来的时候，你就会讲说佛曰不可说啊，诸位，这里面就是不可说。那如果说你认为呢，佛有在说谎？那你就是不了解佛、啊、很多人呢、哦、就是很不了解，很不了解说呢，佛明明有说，对，怎么会说他没有说呢？哎呀，各位啊，我举个例子了，明明就有生死，为什么又可以了脱生死呢？明明呢、啊，所有的现象都有生灭，为什么心经偏偏讲说不生不灭呢？啊，诸位，这就是呢大家不容易了解的问题。诸位，简单吗？当你不了解呢，你就会看错，你就呢以为有生死。当你真的明白之后呢，原则上生死只是一场梦，各位，梦醒呢没有生死。所以呢，各位，是你到底了不了解？诸位也是一样的道理，天上只有一个月亮。但是当你眼睛有病的时候呢，你看天上是个两个月亮，那诸位，那两个月亮如果变成一个月亮呢？各位，这不是如何变成的问题，眼睛好了不就一个月亮吗？它本来就一个月亮，又何必说如何把两个月亮变成一个月亮？诸位，你不用这样子，那是你误会两个月亮。各位，同理可证，你误会就是有生有死，所以呢，你一直想要去学那个如何不生不死，诸位，那是你误会，你明白了不就得了吗？啊，各位，这叫做悟啊，悟就是明白。明白这种道理的人，速度就很快，他就可以顿悟。不明白这一种道理的，就是让你修三大阿僧祇劫，你可以那些东西，而且你会很辛苦。所以呢，刚我们这段还没解释之前，就先跟各位讲说。你常常都有这样的问题，而且你一直有这样的思维模式，而且你一直呢走不出来，然后你会掉在这个思维的模式里面，掉在很久很久很久。那各位，那我再讲个最简单的譬喻给各位听呢。你的所作所为一定不能够离开那个你的脑袋，所以当你的脑袋怎么想，你果然就会按照你的脑袋做。我举例，如果你觉得呢，成功一定要很辛苦，一定要大风大浪，一定要呢，这里受尽了很多的苦楚，终于呢，苦尽甘来，所以你成功一定是这个样子的。啊，你得博大精心，然后呢，对，你就是拼得要死，你甚至呢，跟人家竞争的啊要命，所以呢，终于成功了。啊，因为你的脑袋就是苦尽甘来，果然就苦尽甘来。但是如果呢，你知道说成功它可以当下就成功，就像开悟它可以当下就开悟，不是说你一点都爱修晚悟啊，诸位，那成功怎么叫当下成功呢？各位，很简单，成功是什么？
成功是比别人有钱吗？不是。成功呢是比别人有知名度吗？不是。那成功是什么？成功就是快乐。各位，成功就是快乐，不然你以为成功是什么？那诸位，那假设你钱比别人多，你知名度比别人高，那假设你不快乐，你的成功有意义吗？你也不要骗自己了，你的成功一点意义都没有。所以诸位，如果你觉得成功就是快乐，一个真正能够快乐的人，他就是一个真正最成功的人。那诸位，那你就能够明白我的话了吧？成功可以当下叫什么？就成功呢？不就这样子吗？那诸位，那你又何必那么你又何必那个不明白这种道理呢？诸位，这叫顿悟。你说这要修多久？你敢说这要修顽固啊？心宝这要修顽固。诸位，唔难，你就痛苦；难，你就快乐。诸位，唔难叫做迷，难叫做悟。所以诸位，不要先修道，不要先修行，请你先悟道，好不好？诸位，悟道那个才好修行，不悟道你怎么修行？诸位，悟就是说，哇，一点才这个道理呀！哎呀，就是这个样子，都是安慰你啊，不然还有什么？啊，各位，我现在举一个例子给你听哈，先举个例子给你听。啊，对，比如说那种，比如说你在做梦，啊，来心愿，有查某囝无？啊，因查某囝刚好要搬掉哦。有，好。因查某囝要搬掉的问题，你想要甲我问无？你有想要甲我问讲要来解决？啊，伊的问题无？啊，没那么严重啦，哈哈，代表讲伊这个鬼哈还不错。那各位，那我有一个很简单的例子，比如说呢哈，这个血液，你暗时在困，哈，你暗时在困，结果你明白啦哈，啊，老来生子，你硬在困，你明白你搁生一个囝还好。好，你提一个囝，唔知是足恐怖啦，足欢喜啦。啊，你梦中呢吼，梦到你又生一个孩子，然后生一个孩子之后呢，这个孩子呢，对，让哈制造很多的问题，所以你很苦恼。啊，所以呢，你梦中呢吼，你就呢吼去问很多的人，啊，包括呢妇产科的医生呢。啊，包括呢，哈，那个算命先生呐，啊，包括呢要找人家加持啦，啊，包括呢，哈，那个保姆呐，还有包括呢那个奶粉钱呐，很多很多哎。然后你梦中，各位，你梦中都是一起找很多人来帮你解决这个问题，或是说你梦中呢去请教别人如何呢来处理这个问题。好，他一边一起喊名，一起帮。一起放，一起放。那心愿，那我请问一下，他梦醒，接下来问题到底要处理？不用处理啊，因为那是什么？那是梦啊。所以诸位，你现在是不是有感情的问题呢？家庭的问题呢？事业的问题呢？身体的问题呢？人生观的问题呢？诸位，你别来解决，你解决给我看卖。各位，那我送你一句话，你在喊名啊，你现在在做梦，梦醒了，你现在魂在弄啊，弄消失了，听无的听手，诸位，你该讲拢听无，我已经没有对不起你了，你拢听无啊，啊，你若做未到，是你对不起你家己。那诸位。你还有什么问题想要问我吗？那都是你在做梦，梦醒了，原来是一场梦。什么问题？你接下来还有什么问题？你告诉我，你有什么问题呢？这不是呢，可能一下子就破了吗？这不是智慧一下子就开了吗？地狱哪里亏亏啊？哎呀，实在是很快呀、啊！所以我这一辈子呢，最不啰嗦了。
擒贼呢哈，先擒王，我只谈那个问题而已。其他的问题呢，都是你在自然说梦话，就是你要在喊你。那个问题呢，根本呢，对，就是慌，不需要这么说。你明白这个道理呢，诸位经典呢就一点话了。如果你不明白这种经典，这种道理啊，你今天再看，你一定会很大的疑惑。第一点哦，你感到很奇怪。现实上就是这个样子，经典所讲的跟现实好像又不太一样。各位不是不太一样，对，是因为呢你误认是这个样子，就是这样子。所以同理可证，世尊呢在金刚会上讲到这里呢，所以呢要正式再谈更内在的东西。所以世尊呢就问须菩提了，他说呢，汝勿为如来作是念。诸位这句话画起来，诸位这个理呢，当然了，单指须菩提啊，是这样指的，是所有的大众，所有的弟子，所有呢，对，在会的所有的人，也就是说你们不要呢这样说，说什么呢？说呢，我释迦如来有起个念，各位你看哦，是起个念哦，各位连起个念都什么都不行了，各位啊，因为要先起个念，才能够展现出他的什么言行，对不对？啊，念一定要先起，也就是说。你不要以为说那个世尊啊有起这样的念，各位有起这样的念，起什么样的念呢？我刚有，诸位，我刚有这三个字画起来，所说法这三个字画起来，分开画，诸位这个呢哈，我刚有呢。就是呢有个呢能说的我，所说法就是有一个呢对所说的话，这叫做能所，那了解吗？对，如果说呢对，如果说我释迦牟尼佛有起个念说我在为你们说法，为你们说法呢对，讲经说法49年，或是你认为说我现在在为你呢对啊，在开示呢对般若的妙义，那诸位如果呢你起这样的念，那各位那释迦牟尼佛能叫佛吗？他只是一个凡夫，为什么他只是个凡夫呢？因为他心中呢能所未破，看到没有？你看到了吗？各位能所未破啦，那诸位能所呢没有破，你知道多痛苦吗？各位我举个例子给你听呢，父母亲教孩子，你那里嘎嘎气在那戏，因为父母亲呢就是有一个呢对能教的父母所教的孩子，所以气在那戏。那为什么当老师的马鞋气在那戏呢？恨铁了吗？不成钢，对，有一个他所教的我，对，有个能教的学生，所以我现在的状态就是这种状态，所以我叫我成长其他的戏啊，所以我来看我我的问题啊，我给那里感觉状态。那所以各位，所以你应该去学习，如果你今天还很生气，对不对？那你要看看你自己，你就一定能有能跟所。所以呢，各位，所以世尊就直接跟须菩提这样讲，你不能够起这样的想法。所以他跟他讲说，莫作是，对不对？你不要起这样的想法，你不要认为呢，我家摩尼呢有这样的想法。接着解释，何以？为什么呢？
为什么呢？若人言如来有所说法，即为谤佛啊。如果你们觉得呢哈，我释迦如来呢真正有在为你们讲经说法，事实上你就毁谤了佛，你就毁谤我。诸位，那为什么你毁谤呢？因为呢，对世尊的意思不是那个意思的，是你自己呢用众生之见改一改那么解读的，你不明白佛真正的用意，结果呢你解读呢，对解读错用意，就好像身为子女的解读父母亲的用意，当学生的解读呢，对啊解读错老师的用意，所以把你欧饼够，哎，所以呢吼，孔子讲拢用读册人开始，读册人欧饼解读呢吼，孔子真正的内涵，啊，那释迦牟尼佛拢用出家人开始，哎，这些出家人对不对？没有明白呢释迦牟尼佛的内涵，那诸位说一样的道理啊，啊，各位很多的东西都没有问题，是你呢误会。是你给人家在写错错误的。所以我举一个例子，比如说我们回教，各位回教所讲的圣战，所谓圣战呢不是要去战胜敌人，圣战不是呢要先排除异己呢？为什么要异己呢？跟我不同宗教的他就是异己，所以圣战的意思不是这样的呢？圣战的意思呢就是你要战胜你自己，圣战的意思是这个意思的，但是很多回教徒解释错了，就变成恐怖分子，还有恐怖。诸位知道圣战啊，所以真正呢哈啊这些哈圣人他讲的话，你不要跟他解读错。各位，所以同理可证，对不对？你也不要把佛呢，对，解读错。那诸位，那能够呢把佛的意思解读错的人，这种人是什么呢？不能解我所说故，你真的不了解佛所讲的内涵，你才呢哈会把它解读错误啊。不然各位，你怎么会解读错误呢？啊，所以呢，对，就是这么讲。须菩提，说法者无话可说，是名什么？说法。来啊，各位，我们现在注意看呢。说法者为什么无话可说呢？啊，诸位，一个呢哈，说法的人，他自己不懂，他自己不懂法的真实意，那这种人就一定乱说。这一种人呢齁就不明白无法可说。所以为什么呢？所以法是什么？法就是我们所讲的一切法。法就是我们所讲的，对不对？有为法无为法。法就是我们所讲的诸法。各位，你现在所展现的一切都叫做法。所以展现的一切都叫做法。这些一切的法都是什么？都是因缘所生法。我说即是空，诸位，我说即是空，所以答案出现了。诸法它的实相，诸法它本来的面目就是即灭的，答案就出现了。它本来面目就是即灭的，各位，即灭的呢就是一种空，各位，空的意思就是了不可得的意思。所以了不可得的意思，事实上怎么有一个法呢？所以一个真正会说法的人，有没有无法什么可说？这就是这个意思。所以各位啊，所以呢，你真正会听法的人，就像谁一样？就像呢大家的尊者。对，世尊呢拈花迦叶微笑，世尊这样就好了。为什么？
因为唯有大家舍能够听到真正的话。就像呢，这个梁武帝啊，他请护大士到宫廷呢讲《金刚经》一样，当护大士呢对到宫廷讲《金刚经》的时候，有没有？他就拿起呢对案板，在桌上呢对打一下，就下去了。这就是《金刚经》。只要讲出来的就不是金刚经。那诸位，我刚才打一下，你可能是听这个名啊。诸位，这就是金刚经，无话可说，听无你就笑起，听无啦，说光三十年，你没有听，为什么？因为你听到的都是声音。诸位，你注意听哦，你听到的都是声音，你有没有听到我说你、我、他？你不见的，我不见的，他不见的。接着我在讲说，对不对？他、你、我，他、你、我又升起了，一下子他、你、我又不见了。诸位，你要，诸位，你要追着我的声音去听，听什么？我的声音叫做生命。我的声音在有灭，你现在呢就是用有生有灭的妄心来听我讲有生有灭的话。各位，你怎么能够了脱生死？你怎么能够吸入呢对不生不灭的道理？那各位，那让你明白了吗？啊，他进走了，笑呀，他进走了。啊，虽然听无买强眼的欢笑，坐第一排上天啊。啊，买花放未到去，哎，你买小吉，你还小吉过来。所以各位，所以这叫做真正以心印心。啊，所以呢，事实上，各位这样，各位这样的话，说实在的，你要去了解佛的内涵，那当然是很困难。你要去了解呢，对，今天真正一个懂的，要告诉你，你要去懂他真的。他真正的心，那真的是很困难。所以事实上呢，人家常这么讲说呢，只要呢你一出手便知有没有，通力可证，只要你那个样子，人家一看就知道哈，你到底有办法，人家一看就知道了，还不用你开口。好，那诸位，那既然各位，那既然说呢，对，无话可说，而且呢，话也没有办法什么去说明。各位真的哦，话没有办法去说明，我们只能够讲说什么相似。所以我们常讲说呢，啊，譬如，啊，或是好比，我们自信呢，好比虚空。一定有人在讲说自信是虚空，不能这样讲，对不对？一定要跟你讲说呢，自信好比镜子，或是呢，自信好比明月，自信好比湖水，一定不能够用是这个字。你讲是，你就讲错了。我们说好比接近，那这个接近的意思是说，是说是什么呢？只可意会，不可言传。你给你爱听哦，诸位，空是什么状态？各位，我这样跟各位行了。当你能够做到一切都无心，你就进入空了。当你能够做到一切都无心，空就进去了。所以没有人可以跟你形容空，只能够你进去。空是什么？你自己去听。那就是空啊，怎么说呢？还是如此。但是为什么还是要说呢？你看，是你说谎，诸位，这叫做前巧方便。
为大众说。那为什么要为大众说呢？对，很简单嘛，因为大众情话，佛才什么说话。诸位，就像说六祖大师，对不对？他回到南华寺，然后刺史跟官员入山什么，请他到城中什么说话，就是因为呢，对不对？有人请话，所以呢，六祖才强为说话，一样的道理。所以意思就是这个意思。所以各位，所以如果别人没有情话，你自说，除非是什么？除非是别人他不能够领悟的道理，你才可以自说给他听。就像佛讲《法华经》，也是自说；佛讲了《弥陀经》呢，也是自己说。啊，为什么？因为众生不知道西方有一个，这里有一个世界，有一尊佛叫阿弥陀佛，所以佛自己讲。好，因为大家不知道这个事情，各位这个不知道的这个事情，你也一定不会问，各位这样对不对？各位你也一定不会问。各位举一个例子，没有学佛法的人，对，他只会问你呢。人你怎么来怎么去，没有学佛不可能只会问到这里。但是他不学佛法的人，他却问说呢，对，他不会问他说人怎么来怎么去，他会问说呢，人是什么，我是什么，这我是什么，甚至他会切入去问说呢，为什么佛讲诸法无我，他不懂，这个跟他的脑袋呢 是完全背道什么而驰的，对不对？各位，无我我奋斗什么，无我我修行什么，各位这些疑惑他都会生气的，他都一直生气的。所以各位，所以一样的道理，所以这一个不明白的道理你问不出来，你问没出来，你真的问不出来。所以各位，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到，比如说呢，我们今天开的课，假设是一般的课，你会问的呢都是大家会问的，就是我所讲的啊，事业感情家庭，你都一看门都猛接。 啊如果是学佛法的，说不定可以问，就会问说怎样才能够明心见性。各位问的问题不一样，实际上是不一样的，这个角度是不太一样的。啊，所以说因缘起而浅巧方便说法，所以呢，对，是您说法，就是这个意思的。好，所以你要明白佛为什么要说法。所以接着我们看大师的注解呢，凡夫说法心有所得，各位有没有凡夫的想念？所谓我就是标准的什么凡夫啊，所以各位你看我想的是真的哦，啊，你不能给我想的假的哦，我才不跟你说我想的是真的哦，因为我是那个凡夫呢法师。故告须菩提，如来说法心无所得，各位有没有觉悟的人，他一定是心无所得了，他有得他就不觉悟啊，难道不是这个样子吗？凡夫呢做能解啊，心说如来以末皆如所花言辞，如想一生任用无心，不同凡夫做生灭心说啊，所谓任用无心，不讲凡夫做生灭心化起来，各位你要看到无心了吧，无
我们这一次两天一夜的六祖坛经就谈两个字，无心功能干。您在啥我没功上啊，您在写同学就就一天其他无心的功能干。诸位有心啊齁，你就有心思，有心你就有关，有心就有烦恼，有心就有痛苦，有心就有欲望，有心那里就有嗔恨，有心呢就有一切一切的障碍跟束缚。你在有什么？各位，你想有什么？你想创造什么？你只在创造烦恼，你不知道。所以各位，你现在注意看，释迦牟尼佛不论是静态不论是动态，他一切的展现动静以默尽是无心。对无心呢就是无所求。我上次不是跟各位讲过了吗？什么叫发菩提心？所以菩提心就是发无所求的心，就叫做菩提心。你看跟你的相貌刚好颠倒，你的发菩提心的心，有一个心吗？发出去对吧？真正的内涵是什么？无所求的心才是真正的菩提心。为什么呢？菩提就是觉悟的意思。那各位觉悟什么？原来对不对？世间所有的一切抓也抓不住，留也留不住，藏也藏不住，所以呢各位求什么？那不是很好玩吗？各位求什么呢？各位，这不是觉悟的人才知道的道理吗？那没有觉悟的人呢？有没有？对，求世间法，求佛法，求聪明，求才智，求才华，求表现，对不对？那不是个米的人吗？所以我常这么讲，有智慧的人学会放下，你有智慧的人学会拥有。各位，你一直想拥有什么？诸位同理可证，我不想拥有你，你也不要拥有我，那是天大的掌握。当老师的不要去掌控学生，当学生的不要依赖老师。我们不是谁的财产，所以如果你有这种概念，学什么佛法，我一脚把你踢出去。好，各位，我现在要赶人，你来不及了。如果只有三次节，我就会让你听完的。听完的时候，我又赶一个人走，那个人就叫做释迦观。各位，你看到了吗？啊，我就会赶一个人走，我就是把我自己赶走，你看到了吗？那为什么？因为我教得不好，所以我一定把他赶走。所以诸位啊，但是凡夫不是，他是用生灭心来说话。各位，那如果谈到生灭心，或许你不强烈，那我再转个方式就好。所以生灭心呢就是得失心，这样讲你就很清楚了。各位，你们谁没有得失心啊？啊，诸位，比如说呢，我们学会现在这边有口才训练，我们学会呢也有讲师到我们那中心去演讲，诸位哪一个人没有得失心啊？你没有得失心你就开悟了。但是为你没有得失心，你讲话天哪，啊，跨流利的那你跨得不错的，没有得失心那是开悟的人，啊，那个上台啊，那金光啊嘛，那抢棍啊，那诸位，那每个人都有上台啊，你也知道啊，你说你不是讲师，不要说你不是讲师了，我说叫你心得分享，你的皮皮戳啊。
我最近哈、啊，看到人看你皮皮穿，搁皮皮穿你还有笑颜子。所以各位，这不是很简单的吗？得失心，你没有。所以呢，一看就知道自己是凡夫嘛。所以先生讲说，若言如来说法，心有生灭者，即为谤佛。啊，对，这样当然就是对。有说贵，有说呢，就是生的心；说完呢，就是灭的心。那诸位，你怎么可以这样呢？去毁谤佛呢？啊，为摩经云：真说法，无说无事，听华者无闻。无德，各位，那你了解这个意境吗？啊，各位，这个意境我刚才已经讲过了，啊，没有说，你就听得懂，你真的听得懂。诸位，最近哦，天空呢，肉眼可以看到一颗星，那一颗星呢是红色的，叫做火星。有空去看看吧，所以我们下一个时候去看看吧。啊，看一看就算了。我带你做保养的，无像我呢营养的。啊，在身上啊，关心啊，长道。所以呢，各位，了幻华空寂。一切名言皆是假利啊！所以你看呢、啊？你想说什么呢？这些都是假利，对不对？万法就是诸法，诸法本来的样子就是空寂。那你还想要怎么样？各位，你还想要呢？在临近的湖水去把它扰乱吗？你还想在那无事当中把它变到有事吗？诸位，你好好的观察你自己这一辈子的过程。各位，你观察你自己，你常常处在那一种有事的状态，也就是说你没有办法处在一种无事的状态。各位，为什么你没办法处在一种无事的状态？诸位，因为你的心呢、静不下来，因为你的心呢，一定要攀缘。各位，攀缘就是创造事端，那是你的心。诸位，无风不起浪，什么风呢？那个风叫做妄风。你的妄念升起，风浪，你跨有生命。各位，告诉我什么感情？各位有什么事？你跟我讲有什么事？所以呢，明的人在无事当中去创造事，悟的人呢，在有事当中呢去领悟到无事。所以无事一身轻，那落得轻松自在呀、啊，那不是很好吗？所以接着这么讲啊，以至空性中自然见立，一切言辞演说诸法无相无为，开导迷人，令见本性，修正无上菩提。所以你看呢、啊、自性本空。各位，我们常在讲明心见性，很多人对这四个字他真的不见得懂。诸位，心跟性是同样一个东西。明心见性呢，就是呢，对不对？明白呢，真心，其性本空。真心，其性本空，就叫做明心见性。你也可以这样的解释，明白此心了不可得，一切尽是呢空寂。你也可以这样解释，
各位讲真心，你就要讲什么什么其性本空。如果呢此心不可得，此心亦是妄。各位，妄没有了，那是什么状态？那就是空。好，所以当你讲没有，可以用没有的角度解释；当你讲有，你要讲有什么，对不对？那不是有什么，是它的本质是性空。所以呢，在空性当中，它却可以什么？因为它没有障碍，所以它能够呢，对，啊，升起一切法。各位，它没有障碍，所以它能够升起一切法。所以诸位啊，我就跟各位讲说，你的内在都没有障碍，你就可以滔滔不绝，你就可以一直讲。你的内在，假设你要去强记某些的台词，诸位你要看，当忘词的时候呢，你会不知所措；当它时间拖久了之后呢，当你的台词背完了之后，接下来你不知道讲什么。各位，你有没有试过？你有没有试过？嘿，有这样的经验过？啊，尤其呢，我们第一次当讲师背台词，背到最后，能将这一口气那将近的功量。他不然你当真在说什么，我们只能说来跟各位来现在来带个活动。哎，有时候带活动就是说不能说什么，你知道吗？所以就让你带个活动，你在活动我就把那个想请说鬼跟他说啊，黑昏咔咔跪起都那里不为那个是技巧啦，我老实这样跟你讲啊，啊，但是都不在工厂，工业都起。啊，所以啊，所以你若升起一切万法，所以呢，一切言辞演说呢，你就可以展现。你能够展现呢，对，真正去展现到呢，对，诸法无相无为的真理，这样你才能够开导呢，对，迷人，令他见到本性，能够证得呢，对，无上的菩提。啊，那就是佛果的意思了。接着我们看下一段，尔时会命须菩提夺佛言：“世尊，佛有众生于未来世闻说是法，生信心佛。佛告须菩提：彼非众生，非故众生，何以故？须菩提，众生众生者，如来说非众生，是名众生。”各位，你有谁敢读干吗？受不了，这里面讲多少众生哦，东绕西绕，好像会绕口令。啊，到底是不是众生呢？ 那各位，我给你回答：是众生，也不是一般众生。啊，我就先这样跟你讲：是众生，但也不是一般众生。好，各位接着看，尔时就是说，世尊他开导须菩提，开导到这里的这个时候，这个时候就叫尔时。尔时会面须菩提，所以说这两个字会面化起来。为什么这个时候他这两个会面呢？为什么之前不加会命呢？给之前都直呼什么须菩提，对不对？那为什么这要加个会命呢？各位，这里面的会命哈，不是须菩提证悟了，各位，须菩提已经证悟了，他在哪里就证悟了？涕泪什么悲泣有没有？那里他就证悟了。那这里面所讲的会命的意思，就是须菩提已经有能力续佛慧命，他已经有能力荷担那对啊如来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，他能够荷担佛法，他能够传承那对佛所讲的话，这叫做续佛慧命。各位举个例子，
经过呢2000多年，我们今天在这里还在讲佛法，就好像佛还什么存在，对不对？这都没有断，所以叫续佛慧命。但是如果有一天再也不讲佛法了，佛法的慧命就好像什么断了，是这个意思。这个一样的道理，你到今天还是在讲四书，那你就要续孔子的慧命。如果呢今天你已经不再讲四书了，对，那四书就被他丢掉了，配不好弄掉掉。所以各位，事实上有时候你还是要负起啊承先启后的历史的使命。好，各位，我跟各位讲真的，有很多的好的经典好的文化还是需要你传承，不然后面的人请讲也明白。那续佛慧命的须菩提呢，像呢世尊这样的表白，好，这样的表白呢，他说世尊啊，佛有众生，各位，这个佛字是跟前面所讲的这个佛字，这个佛字就是那个有点怀疑的意思啊，有一点怀疑的意思，或是说呢有一点担心的意思。然后这个佛的意思又可以解释说少的意思，也就是呢，对，很少有众生以未来世啊，各位，就是以呢，对不对？啊，我们未来，闻说是法生信心佛，诸位，这样的话前面是不是讲过？有没有？有讲过。那为什么须菩提现在还要再担心呢？然后还要用这样的话来问佛呢？诸位，我们整理前面一下好不好？我整理前面，你看这一段一定呢要谈看前面，为什么？因为他现在升起这个疑惑，就是前面的什么疑惑？各位，前面的疑惑我把它整理起来只有两个。第一个就是说呢，对，前面跟他讲说呢，佛的法身不可以色相得见，对吧？好，各位，这是第一个色相。第二个呢，现在已经谈到无法什么可说，所以代表说呢，法不可以声音去求。好，我再整理一下，佛不可以色相得见，法不可以声音呢去求。所以呢，须菩提认为呢，这个未来世的众生要去明白这种道理，应该是什么？应该是很困难。那这样的人他可以升起信心吗？他听到佛讲这一段的怀疑，他能够相信吗？啊，这是须菩提呢，所以需要相信，当然没问题，我须菩提当然没问题，但须菩提只是担心后人，所以呢，对，还为大众问的。接着呢，你看呢，世尊呢怎么回答？而且他回答的多好，你看哦。佛告须菩提：“彼非众生，非不众生啊！”先看这句古，彼非众生，就是说他不是一般的什么众生，也就是说，能够听闻这样的话而生起信心的人，他不是一般的众生，他是谁？他是菩萨，各位了解吗？他不是一般的众生，他是菩萨。接着看后面这句话，非不众生，但他也不是啊，不是众生。各位，什么叫做他也不是啊？啊，他也不是呢？对，不是一般的众生呢？各位，简单这么讲。这句话的意思就是说，他也是众生。他为什么也是众生呢？因为呢，
只要还没成佛之前，都叫做什么？凡夫。大家了解吗？你还没成佛，都叫做凡夫。所以呢，他之所以不是一般的众生，因为他是菩萨。但是因为菩萨还没成佛，事实上他也是只是什么？众生。大家了解吗？他也只是众生。何以故？好，现在加以解释了。何以故？须菩提，众生，众生者，各位有看到？他谈两个啊，众生，众生者，各位解释第一个众生，第一个众生就是说此类的众生，各位此类的众生指的是凡夫还是菩萨？菩萨，有没有？此类的众生还是众生啊？各位这样解释很简单，就是说。这些菩萨的众生还是什么？还是众生啊，因为他还没什么成佛啊，他还是有呢尘沙的无明啊，他还有细微的迷惑啊。所以接着这么讲说呢，如来说灰众生是名什么？众生。好，各位我解释一下，如来说灰凡夫众生是名菩萨众生。好，各位，这样你就很容易分别了。所以诸位，好啊。我讲一句话，你来解释一看，来保留解释一句话，保人，好，注意听，保人，保人者，如来说非保人，是名保人，有没有跟你们该说的情况吗？所谓的被按照挖口起，我题目稍微换一下。我刚才讲的那一段你听得懂吗？各位，你听我讲都听得懂对不对？那为什么换你讲，你说什么？你都讲不出来。各位，好好去体悟。你自己哈、哦，现在在家里面看经，麻烦一些。你不要认为说啊，我懂了，会太多哈。你一定呢哈、哦，要反问自己。各位，你为什么不要出个题目来考考自己呢？看你自己想得出来吗？诸位，你一直想要别人考你，诸位，别人有时候不会考。你为什么不考考你自己呢？看你真正能够对这段经文懂吗？那你就是真懂，你就是认考不倒，懂了就懂。好，各位，我刚才的这个话就是故意问宝人的，我是谁问他呢？是希望说诸位，《金刚经》虽然以后讲完了，你也不要认为说你就什么，你就懂了。你不要这样认为啊，各位，你不相信啊，回去啊，只有翻白话文，你把话都从啊从头翻到尾都很顺畅，你有什么干干啊？翻白话文哦，你不要看白话文，你自己翻，你可能就翻到最后呢，不搭不起，这样对不对？接什么？好像会接不起来，光是叫你翻白话文，不要说你在举例说明。你就会知道说呢啊，事实上还是不懂。为什么不懂呢？你没有下去悟，没有下去悟怎么会懂呢？各位简单的这么讲，我们看到什么，
你不要，你不要，你不要呢哈，直接呢用你的习气反映出来。比如说呢，你看到了对这一朵花，你不要呢用你的习气看到说呢，对，它就是花。你说当你呢对，如此去观照的时候，你可能啊就可以看得到你过去都没有看到的事情。各位，就像，对，就像说呢，你并不见得有好好的看你的脸，你并没有好很好好仔细的看你的脑，你的手掌，除了呢哈，自己哈，看什么？看手相，你才注意看，你一般都不会好看。同样的道理，诸位。连有形的脸你都不见得会注意观察，又何况无形的心你有没有观察啊？所以就跟你讲，各位，那有形的，各位，有形的，各位，有形的是什么呢？举个例子，孔老夫子讲说，听其言观其行，这不是有形的吗？有形的你就无法度好好观察一个人，你就唔知讲这个人到底是什么用的，这个人他到底有什么行为模式？那各位，那无形的你不是很抽象吗？你可以呢，对，把他好看清楚吗？不容易啊，真的不容易。好，各位，接下来你有看到后面的这段注解，诸位。这一段注解不是六祖大师的注解，这一段的注解是在写什么？写说六祖大师为什么这一段没有注解。好，各位你看一下，幽灵法师加持，各位简单这么讲，这一段呢，在六祖大师讲解呢金刚经口诀并没有这一段，那你知道并没有这一段，那个时候没有这一段，所以六祖大师呢这一段才没有讲，是这个意思。这一段，各位，这一段到底怎么来的呢？啊，所以在相传有个故事啊，这个故事我要跟各位讲一下，就是呢，各位，长安，我们都知道呢，我们呢古代呢有很多的啊，这个首都呢，京都呢都在长安。长安呢有一个寺，这个寺叫做新善寺。新善寺呢有个法师，就叫做幽灵法师。吼，甲看这个法师的名就知影啦。那像乌白龙棍骑啦，丘陵马车，有没有？幽灵法师。那说这个幽灵法师呢，吼是这个呢，吼新善寺的里面的住持。他有一天吼突然什么暴病。啊，所以不知道是为什么啊，突然暴毙，暴毙之后就然后牛头马面，就是两位阴差啊，所以一般的人啊是压他啊，他这个不是压他，是请他，这样知道吗？请他呢去见谁？见阎罗王。那阎罗王就看到法师来啊，请天庭。所以各位，你刚被狗皮进来，他捐钱知道吗？好，一马金佩。他说：“哎，阎罗王就看到法师，还有法师请坐。啊，法师也坐着。记得阎罗王就跟法师聊天呢、啊。阎罗王就问法师说：‘法师啊，你在世的时候，你都做什么修行？’法师就跟他讲说：‘我在世的时候呢，专诵金刚经。’那阎罗王说：‘好，既然你在这个时候诵金刚经，可不可以诵一遍给我听？’各位，你该不该讲？好，我金刚经你听见了，你先打过来。所以各位不会解散了。我你刚才讲过，你看，你讲过，我打刚吼，抄也金刚经，木也金刚经，脸呐、啊，对不对？睡觉呐、啊，都会跟我老婆讲说。”凡所有相皆是虚妄，您若功就快不远，
所以啊，对，他就呢倒背如流，他就把《金刚经》对一下子就送完了。送完之后呢，阎罗王说：“哎，法师，你少送一段。”法师说：“没有啊，我明明就什么，对，我明明送的《金刚经》这样。”他说：“没有，你少送一段。”他说：“若是你不相信，对，若是你不相信，各位看注解。”今现在濠州钟离寺石碑上，诸位，也就是说，你可以拿对到那对钟离寺，它前面有块石碑，这块石碑呢有完整的把《金刚经》的经文什么，对，刻完，所以你可以到那个地方去查证，你事实上就是少漏。这一段刚好62个字，有没有？你事实上就少了，对，漏了这一段，也就是说那法师啊，你的版本是什么？少一段，知道吗？各位在讲，看那个抄会不太忘了，不太老高，有没有？对，就是少这一段啊，所以阎罗王呢就麻烦他，就给他一个任务，他说呢，那这样法师。对，请你呢哈，返回阳世的时候呢，来，请你将这一段呢禀奏呢皇帝，好，让皇帝重新什么修正那些错的什么《金刚经》。所以呢，对，由于呢，对，你有此功德，所以你的阳寿呢，对，加寿十年，回去吧，就在回阳。回阳之后呢，这个幽灵法师果然呢、啊，有没有？哎，就去那个地方看那个石碑，果然呢、啊，就少了这一段。所以是真是假，我不知，因为我不是幽灵法师啊。故事是这样来的啊，所以六祖大师当时候没有这一段，哎，所以六祖大师没有几次啊，所以不是这一段六祖大师觉得不屑或是不会，你不要误会啊，他是。啊，有他就解释给你听了。